好吃不过家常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鹏。这为什么饭店里面蒸出来的鸡呀，又滑又嫩的，特别香，特别好吃呢？今天阿鹏呀，就用鸡给大家分享一个广东非常经典的一个冬菇蒸鸡。这样子蒸出来，这个鸡呀，它的肉质特别的滑嫩多汁，再搭配着肥厚鲜美的香菇，两者的味道充分的融合在一起，吃起来呀，超级的好吃又下饭的。接下来呀，就跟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一下我是怎样做的吧。首先，如果家里有荷叶的，我们准备一片新鲜的荷叶，我们采用荷叶来一起蒸，这样子的话可以让整道菜的味道得到更好的升华，吃起来也会更加好吃的。但是如果家里没有的话，我们直接不用就好了。我们先把荷叶先给它裁剪出来，接着呀放在一个稍微大一点的碗里面，再往里面添加温水，将荷叶给它提前的浸泡起来备用。紧接着呀，我们再准备适量的干香菇或者是花菇，在广东呀一般都统称为冬菇的。我们采用干的冬菇，它的味道会更加浓郁，更加香一点。然后再往里面添加满温水，将冬菇给它提前的浸泡起来，接着呀先放开一旁备用。下一步我们再准备一个新鲜的大鸡腿。这一道菜要想做的好吃，首先呀这个鸡一定要新鲜的，其次这个鸡不要选择太嫩的没有鸡味，而太老的话又咬不动。我们最好选用200天左右的新鲜的公鸡，养殖的时间足够，这样子的鸡呀，它吃起来会更加香，更加好吃的呢。我们用自来水把鸡给它里里外外的都清洗一下，给它清洗干净。清洗干净以后，控水捞出。下一步进行改刀处理。我们将鸡给它放在案板上，再用刀给它砍成小块，大小的话就要像视频中这样子就好了。但是呀，我们在分切的时候要尽量的给它切的均匀大小一点，这样子的话才能保证在后续的蒸制中，每一块鸡都能够同一时间里均匀的成熟和入味。我们将鸡给它全部的砍成小块以后，接着呀给它装在一个稍微大一点的盆里面。紧接着呀，我们开始准备些许的小料，准备老姜1小块，我们将其改刀切成小姜片。姜片改刀切以后，大概视频中这样子就好了。接着先装起来，然后再准备小葱少许，我们将葱白给它改刀切成大概2公分左右的小段，切好以后和姜片放在一起。下一步我们再准备红枣2到3颗，我们将红枣去核，改刀切成小片。这红枣不需要太多的，少许就好了，太多的话会比较抢鸡的鲜味。我们将红枣片给它全部的改刀切好以后，接着呀给它装在一起备用。下一步我们再将剩余的小葱给它改刀切成小葱花。全部的改刀切好以后，接着呀给它单独的装在一起备用。这个香菇呀在经过半个钟头的浸泡以后，给它泡软了，接着呀我们开始将它清洗一下。我们下手给它持续的捉拌1小会，把香菇内部的一些脏东西给它全部的捉出来。第一遍清洗干净以后，接着我们再重新的往里面再添加清水，再继续的将它清洗一下。因为香菇的褶皱里面非常的容易藏有脏东西的，所以我们要尽量的给它多清洗几遍。在经过反复的清洗干净以后，接着呀捞出攥干水分，一定要把香菇给它攥干水分，不然里面呀水汪汪的。下一步再把香菇进行改刀一下，把它对半切成2块。如果香菇比较小的，那么就整个就好了。把香菇全部改刀切好以后，先给它装起来备用。下一步我们将鸡进行腌制一下，把切好的香菇添加进来，再把姜葱小料都添加进来，然后再往里面添加少许的蚝油，再添加适量的食盐，还有白糖一点点就好了，在这里不放也行。再往里面再添加生抽1小勺，还有少许的老抽提色。老抽的话根据个人喜欢进行添加，不放也行。接着呀再添加少许的胡椒粉，还有一点点的料酒去腥增香。接着呀再添加少许的芝麻香油，增加它的香味。就这样子，所有调料都好了。
接着呀，我们将其进行搅拌一下，把调料给它充分的搅拌均匀。我们将它持续的多搅拌一小会，把鸡块给它搅拌至有一点微微的发黏，有一点粘手的。大概搅拌2分钟，把调料充分的搅拌均匀之后，接着呀，我们再往里面添加适量的淀粉。添加适量的淀粉可以让鸡块蒸出来更加的滑嫩，更加好吃的。然后再继续的把它搅拌一下，把淀粉给它搅拌均匀，让里面的鸡块都可以均匀的裹塞成薄薄的淀粉，这是鸡块滑嫩好吃非常重要的一个关键之一。我们将淀粉搅拌均匀之后，接着呀，再往里面添加适量的花生油，添加少许的油进行封油，可以锁住水分，让鸡块蒸出来更加滑嫩。再将它拌几下，把它拌均匀之后，就这样子呀，这个鸡块就腌制好了。要想鸡块更加的入味好吃的，接着呀，给它放开一旁腌制片刻备用。这时候呀，我们再将泡好的荷叶放在盘子里面，把它平铺开。鸡块在腌制10分钟以后，接着呀，我们再将鸡块放进盘子里面，把鸡块均匀的平铺开，尽量不要堆放在一起。将它平铺开，可以让鸡在后续的蒸制中可以均匀的受热成熟。最后再把剩余的小料全部撒在上面，就这样子，这个鸡呀就全部的处理好了。下一步，锅中烧水，再把准备好的鸡给它放进锅里面，水开上去以后，再扣上盖子，开大火给它蒸大概10分钟左右。具体蒸制的时间，我们需要根据实际的火候大小，还有鸡块大小来实际的把握调整一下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们开大火把鸡给它蒸10分钟左右之后，打开盖子来看一下，哇！一打开盖子，整个厨房都飘满了香味。蒸熟以后，我们将鸡取出来，再撒上少许的葱花点缀一下，然后在上面再浇上少许的热油进行炝香，把葱花给它炝出香味就可以了。就这样子，这款非常经典的广东家常菜冬菇蒸鸡，我们就这样子制作完成了。这样子做出来的鸡，它吃起来皮爽又嫩，嫩滑鲜美，再搭配着吸满鸡汤的香菇，两者的味道充分的融合在一起，吃起来呀是真的超级的好吃又下饭的。如果您也喜欢这道菜的，那么可以收藏起来，改天也不妨给家里人试做一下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记得点赞、关注、留言并转发哦。关注我，关注天天相见厨房，我是阿鹏。点我头像进去，还可以看到往期更多美食做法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